无是我搁专心咧演奏，所以袂当分心吼。啊，这是演出的相片吼。今仔日我的助理没有来吼，伊讲因迄个要搬厝，今仔是伊的好日啊，所以无法度来吼。迄个学姐吼，啊边仔迄嘛是学姐学姊啦。啊，这是我伫遮，就是迄个所在吼，迄个所在我表演的。因为今仔日有迄个市集嘛，所以呢。伊个空间就有较细，啊，所以歹对大家较歹势啦，就是较客啦，吼，较客啊安尼，嘿啊，因为今仔有市集，所以按客做伙吼，安尼感情较好。好，啊这嘛是迄个音乐会，啊，即个老师我讲一下，即个白头毛的老师是我迄个大学的专题的老师。哦，伊迄个时阵来听我的音乐，听我做欢喜，有当一有印象无？就是头毛白白，啊，第二头前，啊，伊是点啦？毋知你有印象无？无印象嘛，无要紧啦。应该是有啊。哦，啊，这是我迄个讲的相片，就是迄个时阵我后半场咧40分钟，我演奏了，我就是讲我迄个音乐的过程，哦，我就过程，啊，我就安尼讲互大家听。哦。这内底，我看卖，都是我朋友啦。好听。这个是我的表姐，这辈阿姊，啊，这是我的学弟，啊，就边这是我朋友，啊，这栋的边啊，这栋是我的学姊吼，因来参加。其实迄个时阵，迄天人足济，真正足济。啊，毋过因为留落来听我，足可惜的啦，因为可能。我资历较无遐深啦，所以大家哦就安尼离开啊，一个离开啊，啊，剩咧无几只尔咧甲我听故事，真正是吼无彩。吼，啊，这个是去年9月份我来遮迄个演讲的吼。你是咪讲台语？台语啊。啊，所以有可能是听无。听无？嘉辉老师拍谁站起来？好。尚老师。哦，好。来，啊，对，那个叫挺好的，老师来。啊，这个来，那个一杯嘛，老师来，客。即摆讲你讲分享的是讲台语。我是讲有台语嘛，欢喜讲有。因为我是讲因为一直离开，是讲一直听无啊啥。毋是听无，是因讲我好听，啊，我的故事可歹听，啊，伊就离开安尼吼。好啦，我自娱人吼，好不好？好来，这篇是台语演讲，是我去年9月份的9月9号的时阵，我迄阵台语演讲了，我就把这篇写落来。音乐会嘛是，迄天我演奏分享了，啊，隔天我就甲伊写入来，我一个心情记录吼。好，安尼我即摆来讲这篇台语演讲吼，即届是我家己要办的台语演讲，为着台语就爱拍拼，推早到推。讲咱的母语台湾话，较输少年的无做，安尼少人会去做的。即届演讲主要是台语文的书写，我感觉台语若无通拍落去，就是少年的人爱去学，而且嘛爱会晓写，因为一个国家发展，家己的母语是上宝贵的。若是简单讲甲听，迄是绝对无够。所以讲起来，我有即种能力，就是爱拍拼去做。即摆我甲大家明白台语、罗马语的书写，对播音歌甲创业的歌谣等等，来带大家入门，看罗马语的世界。即届教法拢是我台语老师的宝贝吼，就是金华老师的宝贝，互佮家拍我一个。一个皇冠的。我只是简单想要甲即个宝贝讲，互大家知影。望以后阁有机会为台语服务，嘛会当互阿多仔知影咱台湾的语言，互台语徛伫世界台仔顶。啊，这是台语版的吼，因为我惊有的人迄个较看较无，所以我用台语版的来呈现，就是我罗马语啊，甲无迄个汉语安尼，嘿，就是讲，其实我无想遐济，我就想讲。要来办一个活动，啊，拄好这个所在嘛真好，啊，所以我想讲要直接办，嘿啊，啊，想讲虽然讲搁少年，不过我感觉这是累积经验的一种，就是一种表现啊，我感觉我爱去做，啊，所以我就讲，简单的台语文的书写，其实我迄个时阵当写无偌久哦，写无偌久，啊，所以我感觉我会当
试看卖啊，对无？像讲啊，袂晓试看卖，家己试看卖，啊，就感觉袂歹啊。虽然讲人少少啊吼，我会记杨老师嘛，啊，莹莹姐姐嘛，因拢有来，吼，啊，搁一寡其他，啊，搁有经理，经理看今仔还无来。敢会无闲，无要紧。好，教育老师班是干啥？好，做几位？做几位？老师哎。啊，牛老师，来牛老师，来牛老师，牛。啊，用传的好，用传的，无骗。好，多谢。啊，拢去请哦。好，所以有即届。我看无出那些拢迄个啦。无那老师啦，无那咱老师俩，咱老师俩。我真仔听我足欢喜。我继续讲，就是讲，我感觉有即个机会，我就是好去好啊表现好啊，甲即个语言的、即个台语、即个称呼落去。所以我即个迄个某音歌创业歌呀，这拢是金毛老师的宝贝吼，我甲即个宝贝吼讲互大家知影吼。但是有迄个兴趣的呢，你会当搜寻芝芝啊。哦，好，等下再分互大家。好，真好，等下再分互大家。我就是迄个某音歌创业歌，拢是迄个金毛老师的宝贝吼。等下有迄个啥社台课程，互大家看卖吼。啊，所以我就想讲，有这个机会，我就趁这个台顶讲互大家听看卖。好，啊，这是相片吼，迄个时阵我底头问啊，迄个时阵，迄底头头问真教了无好，我家己感觉我足歹看。啊，佫有学生甲我讲。伊当然是阿伯啊，我咧听一个问题。伊讲啥物？你看起来像阿伯，我讲拜托，是我20几岁才讲阿伯，我讲阿伯是咧做文足济，你甲人讲我阿伯，我那是混去。然后我好笑诶，这是我感觉翕了袂歹诶相片，即张会使啦吼。这是经理，这是小林，这是经理伊有来，即届讲伊会来，他无来。真正是。嘛客袂落去啊！这杨老师嘛，有姐姐嘛，对无？熟悉的连头拢是只吼，来举手，你了来举手。好，这就是这个迄个柯老师嘛有来吼，就是遮个人，佫有两个人啊，隐藏版人物就是莹莹姐姐伊的阿爸甲阿母嘛有来，无翕着啦，嘿啊。好，安尼按翕5分钟。按翕5分钟哈，按翕5分钟。这拢咱家己。来5分钟广告时间，来，老师来广告。这位先生啦，我老公，我家常我来，你是那种是大家好吼，我本来目前无准备要讲话啦吼，我想讲即个办大家到老咧坐吼，但是我看了我真正无讲话挡袂了，因为我看到一个真大的改变吼。我早期初甲即个甲处理即个接触的时咧，因爸爸足疼的咧，咱是足惊伊安尼一外口吼，所以拢无甲顾条咧。所以说我感觉是伊是一个长不大的孩子啊，迄个感觉是迄个感觉来讲吼，咱是就是父母啊顾较诚好，啊拢袂大汉嘿，袂听话足听话迄种吼，所以我有当时嘛硬着甲开啦。讲啊，你迄哪底感觉咧爱人等于甲你爸爸妈妈说明等等吼，家开吼，你也是袂到讲吼，我就是当年嘛吼，当年你看真正我当看迄差不多无啥物啥毋对的所在啊，真正。伊安尼我看真迄个真认真搁写，我拄仔看啦，当然毋是讲完全拢无毋对，但是已经少甲讲差不多。无容易发现的天土啊，是啊。真诶，小家一片。伊的专长伊也搁再会当利用伊的专长，来安尼来点燃伊的材料，伊的材料吼，更加无简单，就是讲伊真内底拢搁吹哨无语，所以若讲用台语办音乐会，有可能这算少数的一场啦，我毋敢讲完全啦，但是。若讲用罗马字来办的，有可能是头仔场啦，是毋是安尼？来。
因为其他办音乐会话讲是讲，但是因有当时啊，因对书写较无兴趣，咱坦白讲，因为咱书写虽然已经过台湾这个台语的书写虽然讲有300-400档，但书写会晓写的人无几个。过去所写的迄有当时啊嘛，毋是真白话音，等于讲是读册的人做歌遐人会因写的物件，无法度典现民间的物件。所以较有法度典现民间的，是爱透一寡即拼音文字，入去记录遐一寡华语较汉字较无法度，汉字较无法度表达的字来音来。等于讲这罗马字，虽然我教无介济字，你看伊拄仔迄个迄个汉罗版，差无几字，但是规个读起口气拢无共款尔，口气拢无共款尔，其他咱啲就是以后全部罗马字的这是所以坦白讲，我今日真欢喜，真欢喜所以咧，所以请大家嘉宾好无？迄个。你给他点解好不 ？OK， 有没有的？我刚毕业啊。迄个你要。哎呀，什么事？这边拍的好讲，拢在讲，大家嘛是会当讲。因为进前吼，甲我手机一直甲我传的文章，一直来，我看这个人看伊安尼老师啦。我是立即啊。没有老师，我咱手机这样哈。感觉这个欢喜袂？在无广播哈。欢喜当袂了。这个广播就是咱像安尼做做法的啦，像工会安尼，像咱在座咱就做过人吼。咱咧试咱的文章，对啊，咱的迄个第一摆拢是送互台湾广播吼，第一摆写作嘿，拢是送互这台湾广播吼，所以会当成长嘛吼。所以即马今仔日我炸2项，这2项吼。这拢是宣传的，这个就是课程，一个人吼要成长起来，咱爱伫课程吼，像教会安尼吼，其实我嘛是伫课程成长起来，就是来学啦吼。所以拜3早时，9点加12点，其他拢是9月份开始，咱下学期是秋季班，暗时就是拜5暗时7点加9点40所以咱写够有几啊本。你若假使有朋友有想要学的也是讲伊唔知影你要甲鼓舞下家己意识这是一个所在真好啦我为遮做学生，了后慢慢成长变做遮个老师我伫社大的教室，我原底是一个学生，因为我老师伫遐开课，我去学了，我有机会变做社大的老师所以嘛，因为安尼有真济啦咱即个拢是因为安尼因缘安尼来啦再来就是即本，这嘛拄好印出来尔这咱作品咱社大这内底有作品的可能你尔这内底学生内底。英一直拢无作品。迄个玉峰万通万通就尾飘起来嘛所以你的作品嘛无对。你咧记其实要有啦。你有送你那个？嘿啊，等到真有我即马伊转来我开始讲好话啊。开始讲话，无啦，一直拢讲好话其实我感觉伊甲别人上大的差别就是伊的行动力。你看伊做啥代志，等于伊就是会甲感想写起来。搁像办安尼这第2届，包括音乐会种所在就参赛这毋是一般人的行动力啦这包括伊伫记接啦也是伊迄个心，甲伊爱准备的。这拢是啦，这点就是咱做一个人有影想想着有去啊，就无去啊。毋是伊的结果就真正给做出来真正咱爱给拍破下者。搁包括讲咱所有的比赛啊啥，你看会家己鼓励伊真正落去做你看有当时伊在内底嘛无迄个失败经验，家己认真一关伊即个口语听力总是迄个遐拢会记着但是无失志人伊嘛是安尼去学校，伊有在认真，伊学校教出来会家己用所以迄个政治学是一个感觉，但是伊迄个意志确实咱真正咱
爱甲伊鼓励吼，爱甲伊继续甲伊拍火啊一个。因为我感觉有时啊，感觉伊会敢若像头拄仔伊讲迄个感觉，敢若袂大汉的囡仔，啥物代志我等下问妈妈，我等下问爸爸安尼啦吼。啊，毋过这体现一个足好的现象，就是伊是真正一个足乖的查某囡仔吼，查某囝吼，会对爸爸妈妈遮安尼做出大的尊重吼，这嘛是上赞吼。嘿啊，所以你今仔恁爸爸妈妈，想到伊无来，伊有同意你来？伊讲惊我伤紧张啊。我也是上对做新妇的无。讲是吗？这个原因应该拢有啦，包括阮的囡仔，伊若伫比赛，伊拢无去老我去，赶快有这个机会，我会当了解恁爸爸妈妈甲你的心情啦吼。嘿，总是希望啦，我就是定定接你的电话，就会感觉啊，搁一个什么消息要甲我报告啊吼，拢是欢喜的，拢是讲啊，老师我搁写啥货啊吼，啊希望咱安尼吼。真正吼，所以有听是足无用的，也是甲半暝嘛是讲哦，我爱甲伊看，安尼吼，啊真正看伊一直在进步，一直在成长吼。所以这个少年青春就是咱后来，咱即马过来生团这5万吼，看到少年安尼出头吼，对，足欢喜。咱即马搁继续看。继续吼，来讲好。多谢大家，咱们继续啊吼。为什么折的这样？不可知这样子，要把它拉安尼按小听下音乐袂通放一下轻松的，听到我听我念经吼念足久啊。教会伊吼，伊真难得就是讲吼，伊个写两个版本，有无？哈，你有注意点吼？伊一个就是用转螺，啊，一个用迄个汉螺吼。汉螺这有一个好处就是讲，吼，大家较容易看有啦。吼啊，所以大家要看较紧看有吼。啊，转落这是讲起吼，咱应该讲是将来一个文献。即马人看较文句咧，通常看较有诶是白话字诶，所以我建议啦吼，咱以后若搁写作像安尼诚好，有一个汉罗版要互大家看，一个罗马字版，罗马字版尽量用白话字，因为咱白话字过去有150档诶历史啊。啊，咱即马甲继续甲用的是连续刷落，咱后代以后人若搁做研究，吼，因安尼看遮个物件，看遮个文献，拢会当看到，吼，你若假使讲你写即个台落，这变做讲，这是变做即马是即个时代搁另外一种变化啦，吼，迄有当时啊，就感觉甲即个调较无共款，我是安尼建议啦，吼，好。好，多谢老师。好，安尼听音乐哈。我大吼。这有怪声是因为迄台更新有关，毋是我制作的。关键楼上有让你看，这是写互我甲伊的音乐家要让你看伊的迄个伊创作的歌，广告时间哈，这是我家己所编所写的歌吼，若是有兴趣的，我家己编的曲个歌吼。等下，150等一下哈，等下当面吼，5片尔哈，袂无就你弄顺吼。你开一张。米莲岛就是迄个中央一个钢琴一样大。现在就一个钢琴，我伫遐弹。这已经两3年前去了。不是，是加班的。敢有好听？搁另外一条吼是诗歌吼，因为我家己是基督教徒，所以我会晓诗歌。无啦，我挂喙仔毋是感冒，空气歹。
19岁较学哦，所以我迄时阵差不多学4、5档，我学4档尔，后来我想我家己练的。嘿，先做济，因为我家己练，所以先做济，家己就是家己的老师吼，家己练。好，咱继续哈，听音乐听了来讲。啊，我甲大家较歹势，就是讲，即个版本的我坚持就是放罗马语版的，这我就无写迄个汉语版的吼，也是讲汉德版的，所以我是迄个写迄个算专俄版的吼，所以你就袂晓看的，无要紧，你就用听的吼。好，咱开始啊哈。明仔载爱记去学校替我收费哦，阿爸再甲我讲。好，我知影，只是想着透早就爱出门，我就感觉会忝，啊，甲讲到咧戆笑。哎呀，你是困无饱，毋知影你是咧变啥物梦呢？阿母讲到咧想，无啦，啊，着最近无用大项个代志啦，啊无你是倒做咧变啥物空哦？啊，甲讲了有啥物规包倒火吼？规包倒火就你就想要抢人吼？哦，是安尼哦，好啦，算阿母误会你，甲你回失礼啦。阿母感觉真歹势。好啦，我知影你对我的大项生活无了解，我袂甲你生气啦吼，啊甲阿母叫去边仔细声讲。阿爸是一个伫国小教台语的老师，伊少想要叫伊的囡仔阿嘉去读台文所，因为阿嘉搁一档就要毕业啊，伊想要叫伊传承即个职业。毋过阿嘉伊是对艺术即方面有兴趣，像表演也是做手艺品，伊拢足有兴趣的。阿爸心内想，若是安尼嘛袂当勉强伊啦。毋过阿嘉对写作嘛真有兴趣呢，无一定会当往艺术的台语写作哦。安尼想，阿爸想吐一个大气，阿母看着，就问阿爸伊是在想啥物货。暗时啊，阿母甲饭菜穿到好势啊，就叫大家来食饭。桌顶的菜有够青草，阿嘉看着在要流喙烂。阿母，你做的菜有够香的呢。因为即顿我要食较济咧，阿嘉讲到这，目睭在闪烁。家伙仔三个人一开始咧食饭拢念煮煮，后来阿爸开嘴先讲，阿嘉你是毋是对台语写作有兴趣啊？对啊，阿爸你才会知影。阿嘉有点仔毋敢相信，为阿爸的喙讲着伊爱做的代志。我会记去年9月到今年初，你写的文章有互广报刊出来，阿爸讲甲爱试。阿爸煞来阁讲，你是毋是有偷学台语啊？你遐学的册是放伫我册房内底的册吼。阿爸，你实在伤过厉害啊！我确实有学，啊，同学嘛有甲我教。阿嘉讲甲面拢红起来。阿爸，问你读台文所的代志，你敢有考虑？阿爸煞来讲，我其实有想过，毋过我想要大学毕业了后就去食头路呢。阿爸即摆心情毋知安怎轻松足济。我知影阿爸想要叫我完成伊的心愿，毋过若是读台文所，毋知足困难。阿嘉心内在想即件代志。隔天透早，阿嘉起床去学校替阿爸收花。伊看到即张花写罗马语学花，感觉讲有啥物学花较会寄做阿爸呢？啊，敢讲是要叫伊去即个学花的教室上课。阿嘉心内伫遐摇。阿爸。我替你数着，扣你哦，阿嘉想一工去。阿嘉多谢你哦，你甲阿爸斗相共，赞啦！阿爸满面春风。阿爸一客着，就拍开来看，内底写讲：朱老师你好，我是罗马尼学院林先生，想要邀请你做阮师资班的讲师，毋知影你敢有意愿无？林先生敬客。阿爸哪看花哪念？即时阿嘉行过来，我拄仔互听，心内想讲，互我摇着呢。阿爸看到阿嘉徛伫伊的面头前，就要甲讲。只是阿嘉甲阿爸讲：“你讲的我拢有听到哦。”阿爸看煞了后，变做一个好笑想，甲先得到大奖共款。阿爸即张花写的甲我摇共款的。阿嘉讲甲咧讲，叫阿嘉讲甲喙推，你实在有够厚的，敢有考虑要读去？阿爸目睭。在闪烁，吼！阿爸莫伫吹啦，毋是阁有时间会当考虑咧。阿嘉感觉阿爸一直讲足好，一直讲啊，伊感觉足好。阿爸看着阿嘉的面相歹看啊，吼，面相阁歹看啊，啊，伊就毋敢阁问啊。
过去啊。啊，甲已经想好要食啥物头路，就是做台语文化的编辑，会当顾着兴趣嘛，会使完成阿爸的心愿，这叫做一兼二顾，望大家兼细顾啦。伊做的工课和阿爸所想的共款，伊爸仔囝心是相通的哦。后来虽讲阿家暂时无要读较悬的，毋过对阿爸来讲，已经是一个足好的代志。好，我讲煞，多谢大家。好，啊，我讲一个吼，我你感觉阿家是啥人？啊，你啊，就是我啦，吼，因为我叫家辉，啊，我是阿家吼。啊，另外一个迄个古家老师伊嘛是阿家吼，嘿，伊嘛是阿家，啊，无共款阿家吼。啊，多谢。对，吼，我迄个内底阿家弟就是我，啊，毋过我阿爸毋是迄个啦，我阿爸，其实我拢讲阿爸，是迄个时阵。就讲阿爸咧减拍一个 H 吼，我就是讲啊，就是阿爸，啊，我拢讲，我会讲阿爸拢会当。我迄个时阵就是想讲，我有一个想法就是讲，我想讲，我要写我家己，啊，搁写一个故事，啊，搁写台语有，甲台语有关联咧。等下说讲说，我阿爸是台语老师，啊，真正我阿爸毋是啊，迄是我家己编的吼。我写讲，我阿爸是台语老师，啊，伊做想要叫伊个。阿家吼去，继承即个传承化台语，即个文化传承落去，希望讲伊嘛当去做一个老师啊。毋过阿家伊较对迄个艺术啊，还是讲表演啊，还是讲写作较有兴趣。啊，所以尾啊，伊安那，伊听着是啥？尾啊，伊讲伊想要做文化编辑嘛，伊讲若往即个方面发展嘛是袂歹啊。对无？无一定讲你对台语有兴趣，就一定爱往老师啊。比如讲音乐，对无？会讲读音乐系爱做老师，其实无一定啊，嘛有啥物音乐的副理治疗师啊，对无？迄嘛是发展了真好，我朋友嘛有人做这，啊，所以其实每一个人的兴趣都无同，所以我就想讲，我会当试看卖，较写长篇的，来写落来，就即个想写落来，这是我的第二篇的短篇小说。我有写，我写几啊篇，啊，拢有伫咧网络。顶挂底发表，啊嘛有即篇网报讲要甲我刊出来，所以无看过即篇的人，你第一遍看，以后你伫咧网报嘛会看到我即篇文章、即篇短篇小说大家会当看卖。好，毋是上重的是3000几字，啊，今年有一篇迄个散文到迄个台南的无读奖，老师甲我改的，我讲我若得奖，我要请老师来教你。我有这机会无吼？其实我会当简单讲者，我迄篇是写少女的情话，就是讲，我会当简单讲啊，因为我也无甲迄个文章搭起互大家看，我只是讲描述讲一下，就是讲，主角是阿峰嘛，阿峰伊其实做想要安那，伊做想要做早就嫁啊，就想讲想讲做迄个查某囡仔嘛，想讲有一个会当我可以。伊交着第一个迄个叫袂使阿红，迄个阿红咧。伊较大男人主义啊！伊讲你若要做阮，我爱听我的话，啥物爱听我的。迄个阿峰就无啊，因为伊较有个性伊就无爱讲啥物顺应伊啊。伊就较就是算讲无爱听伊的话啦。要甲伊迄个安尼起用安尼。所以第一场煞去，第二场是会晓写台语文的一个老师。毋过伊漂骗无毋对，毋过伊骗伊的感情，安怎骗呢？就是。伊甲伊拢甲伊拢大方安尼，会请伊食，会请伊啉的，搁会去海边耍水啊，去佗佚佗啊，结果伊毋知影讲伊伫咧后壁搁交电话，结果迄个阿峰诶，有一个迄个要食饭的时阵，因为迄个台语老师要请伊食饭，伊就想讲迄个台语老师要去放药嘛，伊就偷对。要创啥？毋知伊真要创啥货嘛？就对伊。迄个台语老师伊就看着伊讲，伊咧斟另外一个查某囡仔，伊就看下火大，伊来扒落，伊讲毋通好，伊当时选，伊就无食饭，就起噗噗就走啊，伊就走啊，伊走了后，迄个台语老师就讲，惨嘛，但是不要看怎家己敲电话伊嘛无爱接啊，就安尼就无去啊。所以阿峰伊就讲伊要做一个会当。家己挖靠家己的人，伊无爱挖靠别人。伊就是讲，其实内底我有一个做大的想法，就是讲女性主义，就是女性主义，即摆拢咧讲的嘛。所以我想要甲即个主
主意家己带入去我内底的文章内底，就是讲做囡仔嘛，无一定讲一定爱嫁翁，也是讲一定讲爱有一个查甫人，他会当活靠家己嘛是真好啊。拄者二强两个嘛，像我讲迄个经理啊，有无？迄种做迄种迄个董事长，也是讲一个电公司迄个经理，即摆愈上愈来愈侪呢，而且愈来愈侪呢，嘿。愈来愈侪。这总统就是拄像嘛，对无？所以。对啊，所以无一定爱结婚啊，我感觉做囡仔无一定爱结，就是讲有家己的迄个理想，家己的想法，家己要做的代志，我感觉比嫁翁较重要。我是要传，我要讲的是即件代志。你咧违反咱的政策。哪有啊？哪有？行政院搞闹开哦。行政院长当个鼓励，讲好，爱解决这少子化对吧？无啊，当然啊，啊无你当信人要安怎讲对无？吼，好来，咱来看一个吼，这是吼有老师吼，林老师吼，金花老师，啊，搁有一寡迄个阿高老师吼，这是迄个相片吼，大家看吼。啊，这是旧年的吼，旧年的吼，小丁阿姨啊，莹莹姐姐啊吼，啊，搁有老师啊吼，老师吼，好，老师的老师嘿，好，然后这是我的家己的部落格吼，然后有兴趣的你会当打齐声悠悠，也是教会台语问题题，也是怕讲你知影我的文章是啥物货，你就会当输入进去，下里你就会当搜寻得到我的文章，我拢放伫个顶管，啊，搁有这是我整理的，就是讲你若想要学台语的，其实第一就是你听老师的课嘛，第二你若自修吼，你家己学，你会当去这。点入去吼，即个我著放伫第一篇，你著点入去，内底足侪物件，我放足侪网页，嘿，会当看，会当学。有字典啊，有啥物货，你若入去看，家己学安尼，我袂歹吼，我家己整理的一个网页。好，安尼即摆我要开始问问题啊吼，想要迄个礼物会当举出，吼，剩一个尔吼，通一个送出去啊吼。好，来，请问。请问我是啥物时阵开始学台语的？老师较歹势，因为迄个老师知影吼，来，除了2016，啊几个分我有写6月，好来阿姨来拍一个，好，礼物无啊吼，啊所以你若有想要问问题，比如讲，有啥物文章就一篇你较介意，你嘛通讲看卖，啊你会讲迄个你听了的感想，还是讲心情安那？有啥人要讲看卖，无歹势礼物无啦吼。啊，等下我要讲一个吼，啊若是有想要支持我的这个专辑的吼，会当迄个看卖吼。好来，敢有人要分享的？分享，你呢？有人要分享无？无。你呢？姐姐你爱讲，你三个都来，你爱讲来。你讲你上介倒一篇，无局限安尼讲迄个，你感觉听了安那来？嘿，你讲迄篇文章啊，还是讲对一个故事你印象上深的，来你讲看卖，来进来，你，来你俩爱讲，你同个老教。来你讲。老师啊，你讲。老师，你就是讲，阮教育老师因爸爸对伊足严格，其实我嘛是参与同款啊。我看到伊，我就是看到我较早，做小姐时阵，大小姐嘛无介老哦。啊，因爸爸嘛是像我拢，我要找第一个工课，拢是爸爸在了解哈。啊，伊指定讲即个会使咩？所以我到阮遐现在时，我等阮兜问爸爸问3遍，第3遍伊才愿意开始。而且我有对题无？无对来呀！啊，正是重点是个教育老师伊真正我参与，逐场我拢有来参加伊的分享会。忠实粉丝，铁粉丝。啊，你来咧感动啊咧，马赛拢咁样。是啊，伊真正伊对较早甲真正进步够济，伊毋是呾，因为伊的文章改变足济，规个人嘛是拢有改变的，所以。